好，我们要进行下一个单元，来，请大家安静一下，我们要进行下一个单元哈。来，这个单元叫做粉末登场，吃软不吃硬。好，你们刚刚这么忙，对不对？等一下呢，我们最后的活动就是吃喝玩乐。吃吃什么？吃冰棒。还有呢？你还记得有冰棒？好，还有茶叶蛋，还有空气水，还有那颗熟蛋，等一下可以吃哈。来，吃喝玩玩，等一下就是要做玩的动作，等一下开始要做玩的动作哈。玩完了以后，乐就很快乐哈。来，我看怎么快乐哈。我们的材料就是山竹粉、太白粉、玉米粉。我们已经做那个后面有22个垃圾桶哈，里面装满了粉，每一个桶呢粉是不一样的，有粉红色的，有橘色的，有什么色的哈，什么粉我也搞不清楚了哈。所以等一下每一桌，我们以桌为单位哈，每一桌拿到的粉，你那桌可能是太白粉，那桌可能是玉米粉，你们这两桌会有不同的粉 ，OK？ 那什么粉都可以玩，但是它的手感会不同，所以你们可以稍微等一下可以交流一下。OK， 请注意你的秩序哈。好，来，我们把这些粉呢要做什么动作哈？注意看哦。哦，这个粉做完之后，它叫做欧布列怎么来呢？是从这本书来的哈。这本书就讲了这个欧布列。OK， 所以就把这个东西叫做欧布列。所以我们等下做欧布列哈。好，什么叫欧布列呢？就是把你的粉加水，不要加太多，慢慢加，然后再搓搓搓搓搓搓，让你的水跟太白粉合为一体，但是水不要加太多，用生水就可以了。好，生水就可以了哈。哎呀，听完，先听我讲完，先听我讲哈，先看照片哈。哎，我怎么听到好多声音？先听我讲，不要有那么多声音哈。来，加水不要一次加太多，要慢慢的加哈。你妈妈虽然常常在家用太白粉勾芡，但是你妈妈都没有发现这件事情，因为你妈妈没用那么多粉哈。好，然后呢，加到一个程度之后，你就会发现，哦，妈妈手上抓住它，可是又抓不住，手打开就就流下来，超好玩的。OK 哈，所以大人小孩都可以玩哈，一桌一个盆就好了哈。好，然后你都可以这样子玩，这样子玩，这样子玩，这样子玩哈。请在桌上玩哦，不要到地上去哈。来，再来，来，好。那我们玩到一个程度之后哈，我们会有跑步机哥哥，啊，他会收集你们每一组做的欧布列，就收集到盆子去，不管你是什么粉都可以哈，收集到那个盆子去哈。然后呢，我们就开始，因为我们今天人这么多，非常的难得哈，收集到盆子去，然后就会变成这种状态哈。然后呢，等一下可能会到外面去哈，因为你们太可怕了，人太多了，就会到外面去哈。好，然后就开始当跑步机踩，请记得跑进去的人，请记得脱鞋子、脱袜子 ，OK？ 有香港脚的不可以进去哈，然后进去跑跑跑跑 跑，然后出来换人再去跑。可以跑，可是要记得，时间不能超过。你敢跑10下就要出来，因为人很多，然后一定要排队，要不然跑到6点都跑不完。OK， 大人小孩都要进去跑，这个很难得，因为我们这么多人做这么多东西，你回家自己一个人做，我跟你讲，你没有办法，太累了哈。好，这叫做太白粉跑步机。你看我们美华姐姐也下去跑了，我们这些妈妈通通都下去跑了。OK， 超好玩的哈。OK， 这样没问题。好，你等一下就知道了。好，好，跑完以后我们才可以吃东西哦。OK， 跑完了等你手啊洗干净了去洗，对不对？回来我们才开始吃东西。所以你刚刚叫你不要洗手。问卷姐姐说要写完问卷才可以吃东西。好，这是她说的，不是我说的哈。好，现在开始哈，你们每一桌都有粉，对不对？好，慢慢的加，慢慢的加水，没水的自己去拿自来水就可以了。哈，粉万一不够的，我们还有，我这边还有粉哈，用完为
纸。先要吃烧烤。也准备起来玩啊，先去把头了。对对对。现在有成交了。现在要吃的吗？会被减少哈，来听清楚哈，安静哦。现在我们要，开始做跑步运动哈。来，先听我讲哈。进跑步机前，请你脱鞋子、脱袜子哈。来，一二三四五六组哈，去找那边排队哈，去找那个哥哥哈。五七八九十十一十二，从那个门出去，去找那边那个哥哥哈，去排队。我跑步机，每人跑十下，请把鞋子、袜子先脱起来。把跑步放在那里。糖糖，跑快点啊！糖糖，跑快点！太郎中故意跑这么慢，这样可以跑很久。你快出来，谢谢。你跑太慢了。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，你跑太快了，连照片都没照到。来，再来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，请他去跑一次。再去排队排队，哥哥跑快点，上去马上挂挂。爷爷，快快快，快点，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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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点。可以啊，你继续排队就可以了。我跟你讲，干掉之后直接播比较快。我也想玩。啊，我也是。姐姐你好。好啊。小心。还有五颗蛋呢。哎，还有剩五颗蛋了。来，好，现在回答看你问问题，有什么蛋问题？或者是不是蛋的问题，有什么问题？来，先举先赢，来你，来嘉，嘉一次一个来哈，来。为什么有些蛋那个像我们的那个泡一泡花蛋膜会爆，那个破掉，有些就不可以。会运送的时候可能有些问题。真的，没关系，你回家再泡泡看，因为有些蛋它本身。天生不良吧，还是怎么样？好，来，好，来，手放下，这这来，朱姐姐帮我看哈，好，我不要，我不要当坏人，谁要当坏人？好，来，我数一二三，三的时候举手才算，太早举了不算，来，我先看。
看这边，下一个再看你们这边哈。来，一二三。最后面那一位。有没有问题？我没有听到。吃的饲料不一样，生下来的蛋就不一样。那孵出来的小鸡蛋，那孵出来的小鸡那个品种不一样。那个据我所知哈，生蛋的鸡跟生小鸡的鸡好像不太一样，对不对？那个我们养鸡的那个负责生产鸡蛋的那些鸡应该是特别的，对不对？都专门用来生蛋用的 ，OK？ 所以你的问题基本上不存在，啊，因为他们的鸡通常都就是用来生蛋。你知道你在家里吃的东西不一样，你的大便或小便是颜色会不一样，对不对？啊，会有不一样哈。来，我们换这边了哈，先看一下。我刚刚从这边开始算，现在从这一桌开始算，往后算，好，来，一、三，举手才算，好，一、二、三，好，妈妈。不同的效果它在哪里？哦，它会叫玉米粉、太白粉。我想要知道就是各种不同的粉类，它的效果是一样的吗？对，好，是对于玩刚刚的那个游戏哈，那三种粉都可以 ，OK， 但是手感会不同。你们刚有没有去跟别桌交流？没有，那回家自己弄两种粉玩玩看哈。不同粉，那你也想要感觉是不一样的。但是这三种粉都有这种特性，这种特性叫做吃软不吃硬。你用力搓，它就很硬，对不对？你轻轻的下去，软软下去，它就很软。这三种都有这种特性。然后一定会有人问我说：“老师，面粉可不可以？”你回家做做看，如果你用面粉的话，没有这种特性，而且面粉很难清。像你刚刚玩那些粉啊，我都搓搓就掉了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个特性哈，就是它的那个分子的结构哈，遇到压力的时候，你给它很大的力量，很快，遇到压力它就会很紧，很紧。OK， 手拉手拉得很紧。那你如果轻轻的下去的话，它就很松垮，就下去了。好，这是它的那种很特别的特性。OK。好，来，再来哈，还有两颗，来一这边先，等一下再换你们哈，来。中间都没有哎、欸。有啊有啊有啊，我从这边让你看哦，从这边过去哈，来，一二三。你哪一个？后面姐姐。为什么蛋泡醋它的壳会掉？好，为什么蛋泡醋哈它的壳会掉哈？来，我们请这边的人回答哈，来，手放下。为什么蛋泡醋壳会掉？来，一二三，好，来，来，一二三，好，你最快，来。哦，他说，好，哎，你的蛋还没给他，给这，好，他说蛋被醋给腐蚀掉，哈，来，这个腐蚀是一个通称啦，哈，蛋壳它的成分是碳酸钙。碳酸钙遇到酸的，它就会起反应。那个反应就是你很多泡泡有没有变二氧化碳 ？OK 啊，所以呢，泡醋它慢慢就你可以看到上面有很多泡泡，对不对？慢慢的二氧化碳，那就把它溶解掉。所以哈，你们家如果是大理石的地板，大理石也是碳酸钙。如果你去滴醋的话，就跟蛋壳的话同样的结果。OK， 好，所以泡醋，泡，你可以回去泡泡看，泡酸看看，泡那个柠檬看看，你可以去实验看看，看它会有什么反应。那基本上我们那个醋效果非常好，好 ，OK， 主要是碳酸钙跟酸哈，酸，那醋是一种酸哈，醋酸的反应 ，OK， 好，我们用很快的时间哈，把这边看一下哈。好，这个是蛋白的成分哈，蛋的成分哈。来，网络上有看到很多神奇小苏打的新闻，大部分都不太对哈。它神奇小苏打没有那么神奇哈，但是我今天没有时间讲哈。好，来，这个是什么蛋？蛇生的蛋，蛇很会生蛋，非常的厉害。
啊，有多厉害呢？这一只蛇四天可以生两打蛋。OK， 这是新闻哈，来。好，另外呢，白宫为什么要滚蛋？有没有听过？没有哈，来，因为复活节，复活节哈，来，复活节是什么时候呢？非常的复杂啊，你上网去查一下就知道，很复杂哈，就是这样子哈。每年的春分之后的第一个星期天，好复杂哈。来，他们是这样子滚蛋的哈，有兔子，有小孩，有蛋，然后谁的蛋滚得快，那蛋就变他家的，而且有一根蛋可以吃哈。这是奥巴马滚蛋哈。好，那这个是意外生出了很多蛋哈，这是在荷兰啊的马路上面有很多的蛋啊。好，蛋到底有多大？你看旁边的人就知道那个蛋到底有多大哈，是在荷兰的一个地方哈。来，刚刚不是还是两个蛋的盒子对不对？你看这位老兄把这些蛋的盒子用来做了一艘坦克车啊，所以你看我们今天是不是很多东西都从木子使用就使用到不行了，吃掉 OK 啊。来，这个是刚刚讲的欧普列那本书哈，还有其他都是跟蛋有关系啊。来，微波炉不要把你的蛋拿进去里面炸，进去里面会炸掉哈。OK 啊，爸爸妈妈告诉小朋友为什么会炸掉哈，我们今天没时间讲哈。OK， 好，到底这是不是蛋哈？有液体蛋跟人造蛋，刚刚今天有人把蛋白给蛋黄给带回去了，对不对？来，就有人卖蛋，只卖蛋黄或只卖蛋白的。OK， 还有人卖人造蛋的，哈，就是这个哈，这个是香港的 ，OK， 哈，好，那是有液体蛋哈，有人专门只卖蛋黄或专门只卖蛋白，那个蛋糕店有时候比较方便哈，所以你们会有这个功夫以后就可以去做这个事。好，那那个字太小了，看不清楚。好，这是人造蛋，来，这个更厉害，这个蛋是假的。你可以查 Google， 很简单哈，只要 key 个关键字就有了哈。它这个里面的蛋膜、蛋壳，通通都是假的。这样的话，比你养了很多鸡来生呢，比较便宜。但是吃到是你的肚子会有问题。OK 哈，不过会有人真的卖这种蛋哈。啊，然后这个就叫做吃蛋，你们的蛋都吃了对不对 ？OK， 好，那这个呢是科学院看一篇文章哈，就是介绍以前古代我们的先民哈，他们在做盐水。你们刚刚不是给蛋很咸很咸很咸，只给它泡盐水，对不对？到底有多咸哈？他们以前是用莲子，我们今天是用蛋的哈，它是用莲子去知道说你现在这一桶盐水到底是多咸。OK 哈，那我们也可以用像这样的器材去测试你的咸度。OK 哈，那我们今天当然是没有时间做了哈，只用吸管跟那个跟这个叫什么粘土哈，可以做咸度计。OK， 哎，刚好全部讲完了，好，来我们今天的课就到这边结束，好，谢谢大家。意犹未尽，我们今天超过半小时，还没有任何人一起哦，我还有。对，我们还有几件事情要做。那个，除了我们待会要颁发感谢状，谢谢我们邱老师。在这之前，我想要分享一个我自己今天很感动的事情哈。因为待会被我点到名的小朋友，我没有征得邱老师的同意，但是我觉得可以把这个送给他，因为他今天应该很需要。汽水？不是汽水，这是柠檬汽水。对。为什么呢？今天在场有一个小朋友，他已经发高烧，连续发了好几天。结果呢，听说今天要来假日特别广场。他就是要来，我说你已经发烧了，你会不要来啊？那个不要去，在家里休息。不要，我也要去，我也要去。哎，这个小朋友是哪一位？要不要自己承认一下？所以他是不是很需要柠檬汽水，然后让他感冒赶快好？那你愿意到前面来，让邱老师把他柠檬汽水送给你吗？整瓶吗？整瓶啊，整瓶给他好吗？瓶子留下。我们要不要给这个小朋友鼓掌一下？要给他杯子吗？其实他真的很好学。什么杯子啊？我在丙邦啊，我在做白日梦啊。我的大学课堂哪一天会变成这个？只有我自己发烧的时候才会有这种情形出现，就没办法上课，对不对？好了，我们谢谢你，来，王定宇小朋友，可能不好喝哦。我看一下你退烧没？哦，还烧烧的。这个是刚刚有加那个什么？
有加了什么东西？有柠檬汁，还有什么？而且是加糖，还有糖，还有小苏打哈。好，都是使用级。其实是可以喝啊，你不要准备喝完，不好喝就我自己想办法。好，我们谢谢他。好，最后一个步骤，我们刚刚今天哦，各位真的是赚到了。你现在在将就要赚40分钟了，所以特别谢谢邱老师，所以我们还是颁发一下感谢状，来敬谢各位的手，来，乔妹要敬你的手。